在新的一年，合理台以我们新乡九位村长共同向我们所有的乡亲祝福，兔年行大运，事事顺遂。未来的四年当中，理台与九位村长必当全力以赴，共创幸福快乐的漫播新城。各位乡亲大家好，我是新城村村长胡国雄，在新的一年预祝大家金兔报喜，福满门，阖家平安过好年。在新的一年祝大家新年快乐，恭喜恭喜。我是顺安村村长黄仲祥，祝大家红兔大展，兔年行大运，万事如意，恭喜恭喜。我是康乐村村长赖明进，祝大家新年快乐，兔年行大运，恭喜恭喜。大家好，我是新城乡大汉村村长李天富，新的一年在此恭祝大家兔年行大运，恭喜恭喜。大家好，我是新秀村村长王秋香，新的一年恭喜大家新年快乐，万事如意，大家平安，兔年吉祥，恭喜恭喜。各位乡亲大家好，我是北埔村长黄淑珍，新的一年祝大家身体健康，事事顺利，年年发大财，恭喜恭喜。我是嘉里村村长何李凤，祝乡亲们新年快乐，万事如意，心想事成，发大财，恭喜恭喜。各位乡亲大家好，我是嘉里村长何李飞，新的一年祝大家兔年行大运，阖家平安，财源滚滚，恭喜恭喜耶、各位乡亲大家好，我是嘉兴村长邱明雄，祝各位兔年行大运，万事如意，恭喜恭喜，兔年好运到，祝乡亲发大财，新年快乐，恭喜恭喜。